个天对我真系唔公平。傻嘅，你梗系买唔到，喺晒我度啦。学友，送俾你。如果系真嘅就好啦。张学友今日宣布喺12月会举行20场嘅演唱会，相隔咗20年再挑战红馆开4面台，应该都系一票难求噶啦。学友嘅经典歌曲多不胜数，喺演唱会之前，不如重温一下佢嘅经典情歌。80年代流行改编歌曲。遥远的他，仿佛借风声跟我话，热情若无变，那管他沧桑变化。一首蝉联流行榜超过20周嘅冠军歌曲。而每过一天，每一天，这情深者，便爱你多些，然后再多一些。我最爱你，与我这心一起拥抱，那句名字，风中绿色。当然唔可以唔提呢首定分歌啦。从此以后。要爱嘅就一定系爱是永恒最有价值啦。有着我，便有着你，千个万个世纪，绝未离弃。